兄弟们，今天又有大瓜吃了，相当大的瓜呀！这卡我一看，直接就不想修了呀。核心跟显存全部灌满了焊油，我都服了。这个核心的颜色也干过很多遍了，感觉全部是焊油。这可是一张千锤百炼的4090了。我问卡主这卡是哪来的，他跟我说是废品收购站来的，200块钱。我咋就不信呢？200块钱废品收购站捡来的。他咋不跟我说天上掉下来的呢？是不是？我就不相信了。咱们先来看一下这张卡能不能直接盖白布。 1.8 对地值正常， 1.2 1.2 也正常，不可思议啊！显存供电呢？显存供电50来个也是正常啊，难道这个核心还有好的希望？ P 叉供电也50多，也不短路啊。这卡主刚才发话了，说是这张卡要是修好了他分我一半钱，估计他觉得这张卡这么烂，怕我不给修，直接跟我说了修好分一半钱。那么重赏之下必有勇夫啊，咱们就接上电啊，看看是什么状态吧。开机之后 5.2 没有回跳，直接大电流变成 7.2， 很明显的显存资源不过嘛。卡上的供电是全的，没问题。这种咱们直接极显下跑测试就行了，看看是哪些显存报错，是显存问题坏了还是核心坏了，咱们就得一步步来了，没准干了最后呢也是白干，估计啊这一半钱也不好赚。好了，2颗显存报错，咱们看一下啊 ，B 组的一个高位，还有这个 F 组的低位，2颗显存报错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就2颗显存随便挑一个 F 组的低位，这个显存呢咱们先不用动，先不用猜，先猜一个 F 组的低位显存，咱们先打点啊，看一看。好，显存外观完好，没有掉点 ，PCB 也是完好。咱们呢打下点看看。刚才打点发现点异常啊，有的点不行，正常的点应该是320，这有2个点呢变成277了，270多，很明显有这2个点呢是偏低不正常，难道是核心挂了吧？咱们用点位图啊去看一下这2个点在哪儿。刚刚查询了一下这2个不正常的点，结果呢就在核心的边缘，核心的旁边，而且这2个点还挨着相邻。接下来呢咱们再去看一下核心呢，结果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呢竟然还有惊喜啊！很明显能发现那2个点呢已经是连吸了，难怪那2个点对地值不正常，连吸了。仔细看是能看得见的啊，有连吸，看到没有？中间那2个点已经连在一块了，都马上要给这个核心呢判死刑了，核心值不对，结果呢又来希望了，连吸，这种怎么办呢？这种咱们只能说先把核心拿下来了，没准 B 组的显存呢也是核心下边出问题啊，咱们就把核心拿下来给它重置一遍再试试。我这边先把显存还原，我的助理呢再给值核心，稍后呢把核心装好，咱们再来看一下这张卡是什么状态，能否一次亮机，能否解决问题。卡主答应分我的一半的钱，能不能到手就看这回了，能否单车变摩托就看这把了。准备开机，来吧兄弟们， 5.3 回跳 3.8， 牛逼啊，轻松亮机，这捡漏也太顺了吧，直接亮机了。我去，这卡主要是分我一半钱，这我一下小赚1万呢，修一张4090小赚1万块，能那么容易吗？接下来呢还得去打驱动啊，去测一测，万一来个大闪电花屏呢，咱还是赚不到钱呢，还是分逼不正，还是白干活。完蛋了兄弟们，真是 TMD 啊 TMD， 刚打驱动就黑屏了，连花屏都没见着，这蛋糕掉地上永远是奶油先着地啊，怎么办呢？还得跑测试了。刚刚跑了下测试，发现呢是报一个097的错误，097的错误，专业人士都知道啊，097错误是核心坏了，核心不良呀。刚刚我又尝试呢跑了一下通道测试，无论跑哪个通道都是一样的报错，报097，哪怕你一个通道报错也行呢，好歹我屏蔽一下也能变成一个20G 的显卡呀。
看来今天这张卡的结局又是一个悲伤的故事。卡主给我画的大饼，注定还是没吃上啊，太难受了。本来以为修亮了轻松捡漏，结果呢打驱动黑屏，核心有问题，太悲催了。